如果今天做不了决定，没关系。哦，今天只是1月16号的初想说明会，你可以决定是否参加体能测验。体能测验是啊，这我打错了，是2月17号。哦，2月17号，2月17号以前，那个你大家可以看到那个你们有一张那个训练规则说明啊。这份规则你读过一遍之后，再看一下，如果确定你要考。